上集啊，我帮着机械蚁接了2条腿后，浪哥我又不辞辛苦的帮他接上第3条腿。但是呢，啊，没错，还是一动不动。哎，你好歹支棱下腿啊！我还怎么指望你帮我打败大鸟，救我蜘蛛媳妇儿啊？哦，机械蚂蚁不动，原来还有任务需要完成。看来想把它修好，并不是那么容易啊。哎，没办法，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啊。继续干活去吧。我准备先把水管道给它连起来哈，让我找找它在哪儿。哎，水泵在下面，左边是燃料泵，右边是泵动力站。那我往下走。我去，这次小心一点。哎呀，这下边好像走不了啊！我往右边看看哈，应该有啥机关？看这里，少个齿轮。我猜啊，把这个齿轮装上去，就会有啥机关出来了。先找齿轮吧。呀，这货叫我把它拉上去。呵，浪哥我可没这闲工夫啊！你自己在这好好玩吧，我要去找齿轮去了。走你！哎，这里我该怎么过去呢？先拉下这个开关。貌似也走不过去呀。哦，我懂了。图吉古斯让大齿轮和这个开关连一起就行了嘛。好，这样就应该可以了。可以走喽。哎呀，咋还卡住了呢？啊，还好，上来了。要是刚刚吐在那大齿轮上的丝一下断了，我岂不是得在那困一辈子？想想都后怕。终于把这个齿轮装上去了，但是咋还没什么机关出来呀？这啥意思啊？难道这要把那蚂蚁救上来才行？算了，救他一命吧。哎，还好你碰到了我这么善良的蜘蛛，不然啊，可能在这里孤独终老了。先帮他把这个大石头移走，然后再把这个货给吊上去。OK， 可算是给弄上来了。他说我是他真正的朋友，就没啦。丫的，我还以为救上来会触发啥机关呢，结果怎么啥都没有，气死我了！你啊，还是给我下去待着吧你。哼，我去别处看看。哎，懂了，我懂了。原来齿轮修好之后，这边就能把我送下去了呀。可以。这电梯坐浪哥我很舒服。浪哥我这应该是来到蚂蚁洞穴深处了吧？可是还没有看到水管道在哪儿。哎，继续找找看吧。你们还别说，蚂蚁们还真是有耐心啊，还给我设置了这么多的破机关。修个水管道而已，有必要搞得这么麻烦吗？看这还有一个，哎，就不让我省心啊！终于让我给蹦跶下来了。哎，这么多管道，应该就是这儿了吧 ？Nice， 有水了，哈哈，终于是找对地方了哈。只不过，你们看，貌似这几个地方还差一节管道，浪哥我得把它们都补上才行。在这附近我就发现了2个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Nice， 成功装上一个。
第二个你也给我走你的，还差最后一个，都给我上去！好了，小伙伴们，今天浪哥成功连接了水管道，虽然过程很艰辛啊，但是成就感满满啊！我相信离救出秀妹子又近了一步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